你要说做医美吓到我，你说镭射吗？吓到我。镭射眼睛有啊。对啊，因为但我还是希望就是有业配可以找我。我他没有近视，你真的需要的话，我可以给你，因为他们诺贝尔其实还蛮需要业配的。你说镭射眼睛吗？你可以跟他谈，你的那个。这个我现在剪进去哦，就是会在里面哦。现在已经开始录了。不要讲钱吧。不是因为我妈在20年前好像就已经做镭射手术。没有，那以前的镭射手术跟现在技术完全不一样。对啊，它有分等级。对啊，现在最新的那个真的是很就很薄膜这样。对啊，没有，它是切0.25公分而已。以前是整个眼角把整个切开，然后这样做手术。所以那你这样花多少钱？你可以给 range。我花了多少这些钱？啊？快18。我花了这些钱。哦。自己消音。今天是这什么将军令啊？牛将军将军令。你以为是吴克群？对啊。我想要你们的一点点糖。可是有点麻。因为它干面太干了。他可能送过来的时候。对，它从头都是会辣的呀。我还没有吃过。会辣吗？它会麻吧？那你先把油捞起来。我捞。为什么有？对啊，不用拿，真的没关系。真的，你把油拉起来就比较好一点。不用，没关系，真的。啊，在 Kiki 吃饭有很多好处，就是会看到很多艺人跟明星。我现在也是艺人跟明星啦。帮我上一个字幕写沉默括弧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后都不后置的。疫情的期间，很多人都有这样啊，然后就打开之后，你就可以看到人这样，你说你有事？我说好哦。可是疫情期间真的是蛮多直播的嘛。对，就是线上直播，而且是 IG 就已经很多直播。就是没事找事做。我觉得这凉拌小黄瓜还好，我没有说凉拌好吃。就是没有辣椒。它应该不是凉拌的吧？温拌没有啦，只是它好像没有入味。我真的觉得刀削面比较好吃。Sorry， 我忘记看到那个全面部分。你喝？你刚才在做小火吗？没有，我每次就是。他当然就把我这段话剪掉。喝很爽的时候，我每次只要喝很爽的东西，我都会抖一下，就是打冷战，这样一下。不是只有尿尿才会打冷战。哦，那也是。对。还有的时候。现在躲在荧幕后面就可以随时发言字。对。想讲什么？听得出来你是谁好不好？听得出来吧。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听他的声音。你可以帮我那个吗？就是那个声音做像。变鸭子的声音。变鸭子的声音。昨天怎么吃饭？我觉得最累是洗碗。我从以前到现在最累、最讨厌就是洗碗。可是做失败，你不会觉得好烦吗？做失败很烦啊，因为你会浪费食材。你那真的是心在淌血，因为成本真的不低。然后我们的利润又少，尤其是那种味道差一点点，不然就是东西差一点点成功那种，很烦。那你有做失败几次过？最高纪录？有啊，就那一次我要做那个乌龙茶戚风，然后做方形的，然后我试了差不多6次，我烤了6次。他那个很注重那个什么水分，然后还有烤温。我真的想。那6次，我到最后一次我才惊觉是我的烤箱坏掉，我快吐血。
就是你要说是不是我的 recipe 不对，或者是说为什么是烤箱坏掉？烤箱怎么坏？嗯，你说温度不能调到很精准的温度，是不是？不是，就是我的上火坏掉了，哦，我的上火没办法达到我要的温度，然后它整根就是只有靠整个烤箱里面只有靠下火在支撑它的温度，我整个浪费一整天。真的这样子。然后你看哦，一个四方形的戚风蛋糕，我会有6颗蛋，然后36是4盒蛋，4盒蛋，然后还有什么油啊、面粉啊，还有最贵就是那个乌龙茶粉，因为乌龙茶粉又蛮好的。那你怎么没有先做，就是只要一小格之类的？先单纯做一小小的就好。没有，因为那个是要出给那个外面的人，对，所以你不是正在研发，你要做的。对。天哪，那你有那个吗？按时交出去吗？有啊，就有另外一台烤箱。不要哭了。很辣吗？我觉得不会啊。不会辣，不会，只是吃热的就会流口水。哦，我今天喝这个。但真的比烤箱比较 OK。不是喝水。你喝什么？啤酒。哦，哪一个好喝吗？我觉得蛮好喝的，就是真的很顺。那你混酒之后还能清醒吗？看是什么酒哎？那你酒量好吗？会，我怎么会问这种蠢问题？他最会喝酒吗？我也是航海系的，航海系的。但是你的粉丝知道你是平常睡前都会喝一杯的。我没有，你不要乱讲。这要被剪掉。你不要乱。每都1瓶嘛。对啊，我每次去你房间都就会踢到酒瓶。你怎么会来我房间啊？哦，完蛋了。完蛋了，这又是一个坑，自己挖洞。下一集揭晓。请看下一个影片。好可怕。那有没有失足掉过什么在海里面？怎么可能？失足 man overboard 你就掰了不是，我说东西不是人。东西哦。对。没有不会在海里面丢东西哦，就是。但是会尿在海里面。那我刚刚真想问你这个问题。为什么？来不及的话。没有，就觉得其实没差，真的没差。那有什么是你最不适应的？船上吗？刚开始。我超适应的，我这是一个蟑螂，你知道吗？说跟蟑螂是共存。没有，船上还是有蟑螂。对啊，我很多海军的朋友，他们上船都很可怜。他们说那个船就是床又小，然后又脏又旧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货柜船一个人是一个套房。豪华。就是不一样。对，我们蛮好的。那我觉得你是因为你比较幸运，你的船是比较大的。没有。因为我跑2条船，一个跑日本，一个跑杜拜那里，然后2条船都是一人一间套房，蛮好的。那你们网络通吗？还是很不好？我们没有网络啊。我就完全断讯。哇，那这样在海上面应该很无聊吧？就是每个人都有消遣的东西。对啊。娱乐消遣的东西。有健身房。哦，有健身房。好妙。不会，就把它当成是游轮。对啊，就好像游轮。没那么好啊。环境没有游轮那么好。然后我们只要一靠港啊，如果有那个机会去那个超市的话，我们就狂买。然后我们买东西不是这样子哦，一个这样子一个，是这样推的啊。我要这个酱料、泡菜什么，泡推面包啊、饮料啊，饮料都一箱箱搬啊，然后零食啊、洋芋片啊。可是你们货币怎么办？先自己换好。我们会，因为我们船上的船用金是发美金或者奖金都是美金，对，然后会跟当地的换，因为我们都会去什么百货公司，然后百货公司有一些可以换币的地方。我想说，那这样蛮不方便，却蛮方便。
所以当初为什么要选那个航海系？赚钱啊！当然他想变海贼王，对，他想当陆赚钱，就是因为真的有赚到钱吗？没有啊，我现在没有做那个工作。可是如果真的做，就真的超赚嘛。就1个月新手就差不多13、14万嘛。哦，很多哎。然后大概大副25吧，船长25、26，再大高一点30耶。但我觉得其实就是做这一行，其实跟机师有点像，因为其实你就是把你的自由去换这些金钱。哦，你是说，因为提早打工的人，等于就是提早步入社会，对。然后我会不会觉得别人怎么不懂什么？尤其是同一个同事，就是在同事。老实说，会，因为我超讨厌笨的人，我超级讨厌，我心里就想说，啊，这不常识吗？啊，这不是什么的吗？然后我到大学 until now， 我都还是这样子，我很讨厌笨的人，因为我就是一个自以为聪明的人。那时候还没有遇过比你聪明的人。没有啊，就是觉得说，就是小事情都做不好，就是怎么会这样子？对。但是现在就是有同理心啊，非常。当演员要有同理心。不是，就是因为真的是，好像遇到的人越多，你越会觉得自己更渺小，就是更没那么，就是真的是没有那么自大什么的。了解。所以你说你现在已经不会了？对，当然不会啊，现在遇到的人那么多，而且你知道，小时候，昨天以前都叫小时候。小时候还觉得说，自己好像长得还不错看，殊不知踏入这一行之后，你进到试镜间，哇，每一个都长得好好看哦，就觉得我是个屁。会啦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色。对啊。官腔啊。没有，这不是官腔，这是事实。就是有没有观众？我好像没有观众缘。应该说我在镜头上面，如果只看平面的话，我是没有观众缘。你说动起来的话，这个我觉得难说。对吧？我觉得就是每一个时代有每一个大家喜欢的点，只是还没有到而已。就是真的觉得就只有这样。好了，我觉得好像录太久了，拜拜喽。让他吃饱。